不接评论社会事件的网情单机，昨日出门伫路林轰拍，警方调查这个拍人涉黄的查甫人是准备好势要犯案的。以上了后是5万块交保，警方嘛调查背后敢有人会使人。你没有错，你讲的我永远没有。单机甲伊老母男做伙，是好甲死男随。伊讲前到当捌想过伫咧大包的街路咧行，人身的安全嘛会受到威胁，伊的耳仔甲面去互拍着伤。他说：“请问你是陈姨妈？我可以跟你拍照吗？”我下意识的点了头，那个陌生男子就立刻拿起他的手机，假装要跟我自拍，然后就拿他的手机，非常用力的敲击我的头部。回想代志的经过，初五下晡4点外，单机伫咧中仑消防分队外口，伊一个人咧等车阳灯，一个穿乌衫的查甫人行去伊的边仔，讲无2句话就雄雄出手甲拍。2个外国人看到这个情形，是紧甲这个查甫人救开。干嘛啦？要碰我啦！警察到现场了后，这个查甫人还一直咧化休，规分尸全周围，当场去互管束。虽然伊辩讲伊是一时认唔到人，不过单机认为讲这个嫌犯是有计划犯案的。警方嘛发现讲伊伫咧动手进前，早就踮伫咧现场点外钟。经被害人验伤后，对黄贤提出伤害告诉，故警方将黄明逮捕。全案依伤害罪移送侦办。单机曾在伫咧网络顶评论社会事，伊讲伊甲加害者并无熟识，警方无排除这个涉黄的嫌犯是有人派伊去犯案的。以伤害罪嫌以上了后，以5万块交保。不过有立委讲，可能是黑社会伫咧做无爱的主使者。看守所里面关的是车手，不然就是类似我们刚刚在荧幕上看到黑衣男的打手。难道我们内政部警政署要纵容如此的犯罪形态继续下去吗？暴力解决在所有的这种事件冲突的解决上，很多人会想要去选择的方法，因为它会立即造成被害者的惶恐。我相信这个模仿效应是存在的。网络红人蔡阿家几啊年前伫咧路林捌去千份人攻击，即届佫发生单机伫咧路林去互拍，就算代志发生的原因还要厘清，不过包括伫咧街仔路暴力犯罪在内，最近这几年伤害案件每一年拢超过1万件。学者嘛烦恼讲，这种的案件恐惊会引发模仿的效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